Tao quên tao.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首次个人演唱会，四月号。我是易烊千玺。从开场一直到现在，这是我跟大家说的第一句话。苏尔的意思是说，希望大家可以了解到你其实是独一无二的自己。从所有的表演来看，还有串场小片来看，大家能看到一个红色的我和一个白色的我。红色的我就是我想表达的内心真诚热烈的我，但是它可能会有一些棱角，可能会不被自己接受，不被社会接受。然后白色的我，我想表达的是我顺应社会，顺应大家目光里面表现出来的我，所以他可能会有一些逃避，有一些压抑，把自己内心那个热烈的我他给尝试着把它压抑下去。但是呢，想表达的是所谓的侠跟所谓的玉其实是造就独一无二的你，希望大家能够了解到。然后这场演唱会添加了很多情景式的小表演，然后有一些道具的使用啊，然后每首歌放的顺序都是有它的意义存在的。那么接下来这首歌就是最后一首了。而且演唱会其实对于我，对于我的团队来说，还有对于所有一起合作的执行伙伴们来说，都是有那么一点点仓促，所以过程中会遇到一些小问题。但是呢，遇到问题之后，我就听到了这首歌，然后我觉得非常非常适合在现场唱给大家听。然后在我面前坐的朋友们，你们的座位上可能会有两个那个灯棒，然后有的是绑在座位上的，然后请大家千万不要挪下来，就让它绑在上面就好了。那么接下来这首歌。